卑斯省素里士一个歌手在愚人节那日打破了女子演唱最低音域的健力士世界纪录。这个歌手叫做 Joy Chapman， 他通过唱出 C 音，即是钢琴上的最低音，打破纪录。在过去这艰难的一年，他试过很多次，而期间遭遇母亲去世，工作室因为疫情关闭等，但他都没有放弃到。今年2月，他通过家庭工作室的特殊设备，终于唱出了最低音。Joy Chapman 从小在教堂唱歌，母亲是音乐教师，咁对佢好有帮助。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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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据统计，目前拥有健力士纪录头衔最多嘅。是纽约出生的62岁 S. Rater Furman， 他打破了600几项纪录，包括跳高，在24小时内将玻璃杯放在下巴上等。